只要你不空切我没问题，大可不必，能不能空切？哎，什么？这把真空了，这把是扛不住了啊！虎头太凶了，虎头一万二，我你妈，这伤害，这输出丝滑，这是真的丝滑。虽然霸道老师傅的硬件不是超一线，指挥也不是超一线，但是对于阵容阵法的克制绝对是远超一线。大型纪录片之群雄超级联赛霸之神算将持续为您播出。对面打到青石了，女儿村看有没有进，观赛也青石，两边都青石了。好，对面下了女儿村，防了手金庆，观战女儿封的大行没有中，哦，中了，青石，青石被封中。无魂化身，不让活血，不让活血一次不让少了，可惜观战也是出青石了，小死下去，活血推到一个六千，血量的话有七千多，小死点大行没有中，青石还是有些小抗风的，对面的挂中了，还在顶一个，这血量。有大行伤害肯定是没问题啊，这伤害空切了感觉。好，贴了一下。那么看三物了，三物这把看能不能秒爆三叠的最后一下吧。没爆，没爆的话死不了，爆了说不定就死了。好，女儿有罗，直接盖了罗也 OK 吧，这明显是法庭对不对，风大行不让清，破保护渡劫大行保了一手没齿。哦，和尚没灵元，哦，和尚没灵元，村霸这个点没有灵元啊，吃不了也。好，果然是高速的，他是哈的对面女儿村的宝宝，女儿村宝宝是个法防啊，轮总有那种法防的攻壁垒，就是多技能那种，打了法防受绝的。夫子庙地厅质量还是跟豪门有点差距的，说实话啊，但是就是这种顶级豪门有点差距。我点女儿了，这把点女儿有点啊，也是一把炫酷大行补充了，一千七、三千、四千贴了，有罗汉三叠一百两百，一千三没死。平 A 死不了，有一只宝贝动手，只有法系一只宝宝可以出手，看能不能绝杀掉。我估计对面女儿血倒是不多了，来能不能绝杀？两百四七刚好绝杀女儿村，反点一手，顶盾点大行了是不是啊？也只能顶盾点大行，你知道吗？看会不会喂一个，防了一手逆境，五号宝宝可以喂个五龙，其实给大行阎罗令啊，双破逆境。贴住了五号宠，五龙丹，啊，开了法系，那大狼死了。大狼死了的话，尽管你下回合是可以延长，但是观战女儿肯定是要针对面女儿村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渡劫跑大行，高速人了。对面的这个地厅是个超高速地厅，也是轻宠去了，应该压大行 ，OK。这个我说实话啊，对面大狼肯定是纸人的，这把如果对面大狼出宠的话可能还是会被点死，纸人不一定点得死啊，纸人倒是真不一定点得死，也可能会轻地停，你知道吗？看对面什么操作了，活血八千，小死亡一发入魂。好，电魂闪区出宠，出宠渡劫可能都要死啊，毕竟是虎阵有金刚大行，伤害太高了，看能不能破渡劫，好像破不掉啊。六层风铃的风卷残云破掉了渡劫，宝宝法系金青牛逼啊，这法系金青可以啊，啊，地厅欠缺少许威力啊，再来地厅。好，鹈鹕大行防止大行被封，小死点法系，这手反点 OK 啊，太脆了，夫子庙法系你知道吗？活大行啊，对面大行速度是拉了马，超级快，宝宝招出来了，但是观战法系倒了，去配合地厅的话说不定也能点人啊，吹了一个敌，工地厅肯定是没问题的，法地厅可以点大行，好，法地厅可以点大行啊，工地厅是点法系，两千，这把真空了，这把是扛不住了啊，虎头太凶了，虎头一万二，我你妈，这伤害
刮宝宝也 OK 啊，也挺疼的，3500。啊，地府拉了一只千术四吸，3000法连啊，大唐宝宝飞掉了。啊，封地府也是一样的，对，可惜封地府就是地府这门派抗风嘛，对不对？活大行啊，12000活满了，小死法系，我操，顶盾点大行巨剑了吧？很少点的话很危险，巨剑，点大行是得巨剑啊。好，活的是法系，这有点多余其实。好，鱼岛要延长了。好，直接给诅咒啊，无魂了一个地厅，直接无间化身苍白，再驱散地厅，300、600、1000，刀断了，刀断了，刀断了，顶上一个大金，这孩子大金顶的非常的牛逼啊。死不了，这一定死不了了，魏都会出长神了。好，冰川，三号直接飞，难受。哇，算死点化神，可以的，没什么毛病啊。诅咒可以杀大行，封了法系，没有中，水清法系 OK， 给主小死杀大行，没毛病的，主对。小死挂中，因为有侵蚀你知道吗？不是有侵蚀，有蔓延，有三层风铃可以杀，没顶后药，给了诅咒，先力激发，星级武单抽8000拿下啊！好，封了个地厅啊，还封中了，很舒服。化身给敌一号，好，一号是个高速的大唐，对不对？哈宝宝了。哦，这个便利皮还真是个，真是个血很少的权力，似于权力。这只是一敌五尺啊，所以伤害还是比较高，省2次了。小死法系中，地府紧不紧？罗了没紧，是不是铁够？那地府是一定够的啊。哦，对面大王伤害好像啊，属实不是很高啊，有罗汉。地厅也没出手，对面法系三层风铃金球能打个2000多吧，3000的样子。2600，法连800，有没有后药啊？关键是好像没有后药，这宝狂神啊，8000，没有后药啊，没有后药。没有后药，这法系是可以昆死的，对，直接昆死。观战可能怕昆死要真，昆死了啊，那肯定观战会真，可能啊真了啊，果然啊，还是怕昆死的，就一丝血了法系，没辙。战敌给全力劈，法系吧，还是女儿村，女儿村啊，直接女儿村了啊，开刀1700。3500，1900，再来。对面法西拉宝宝全力力劈吹过一敌啊，这女儿是肯定扛不住，除非神了。贴了，我操，没劈死你妈！善宝，这只恶宝啊，死了死了死了，女儿死了，出事了。好，碎玉控法系啊，这宝宝自动了。好，杀大行了呢啊，破的保护也可以吧。好，强杀大行，奇虎解小死，小死反杀，这个杀是一定给剑的啊，一定给剑的，因为你没物理速度啊，你不可能给很少的，你而且你宝宝都没有，只要你不空切我没问题，大可不必，能不能空切？哎，什么空切了？大可不必，牛逼！归宿孩子拉的，善恶打了，拉了法系。
大昂给的剑拉的法系也能死，好像啊，四层风铃金师傅也死了，其实说实话赚麻了，这属于啊，这属于真赚麻了，大昂都没剑出去你知道吗？我搞不懂啊，这什么玩意儿这？好，高苏拉啊，再活要点了对面啊，这 PK 不点啊，鱼岛很难打，那关键伤害太绝对伤害太高了。绝对伤害太高了。开刀提刀都三千，直接扫出163啊，直接空切，没有任何的，就是谁知道女儿可能还把女儿弄死了、谁知道宝宝了12000，太高了伤害，点了也没用对吧，只能扛、你女儿的话金青防小死无魂地府笑的化身，你只能扛、你别点杀什么的，你别点没有意义，你真的，你看你这时候忙中出错你知道吗，就是很难受，你下回合你他妈地听来了，大哥电魂闪破渡劫没有破掉，扫过来了，伤害可以3000，贴了一下，最后一下渡劫还没破啊，晕了，地听两只，那你下回合怎么整，小四还提一个啊，再群秒一波4000战敌5摄魂真是化身，这个高速亲宝宝正好，怎么是压不动啊，300-400的刮个胶耳，五号可能有点东西啊，五号是破163的，应该是拉起法系开扫1900-3000暴击收直接，我、没出163的地听啊，破的差不多，和尚应该死了，这只弓的弓打和尚贴都贴不了，什么直接163都没出，这个贝斯鬼什么把戏还好活下来了，没死，宝宝神了，小死杀女人伤害太高了，你知道吗，这虎阵这伤害太高，夫子庙这个大堂怎么回事，这狂铁3点流言巨剑直接斩死山敌，卡都没卡，要么地听飞了要么就翘了，小死地府也中了，给大堂吃了个五龙，全力力劈啊，手的法系守住了没了，地听也出手了，后续的这种法系啊，宝典停起来之后伤害太高了，根本扛不住，你知道吗？